是5点整到那边就好了。现在还去那边还有20分呢，我们到这边才40分。啊，好早，凌晨4点多。那走过去那边应该就不用花10分钟就到了。有几个点要接？只有2个点，那我们是第一个。那所以这边人数应该蛮多的，人数应该也不少，40几个。那这边通常会有几个？算多了，6到10个。佛光山的乘车数。该不会没什么人去吧？啊？10几个。看你啊。会有一些东西，总想拍纸。303 ABC 也是 CC 呀。会使困啊吼，大家拢足配合。是佛光山吗？天哪，来那么多！这里就是佛光山，刚下车。舞狮的表演，为的就是和我们大家一起特尔新春。是这种蓝色的。我还阁摕爱钱互人，还阁摕钱。拜拜。
好，拜完了，这样可以进去了。开吃饭要开。现在11:50，刚吃完饭。要去哪里逛？葡萄馆。这个。这边也蛮多摊贩的。是什么？胡椒饼啊。什么呀？啊，那边这个是什么？这栋是什么？我进去过里面，要住生活。小品店，佛陀纪念馆，星云，2013年吧。狮子，阿香。看来舒服。要走2侧哦。是。这是什么？专卖店。我来这边看那个烟火。今天晚上，那晚上再来就好了。不明物体。星云还在吗？文店。
分钟了，就可以去看一下佛光山里面的房间长怎样，可以去拿钥匙了。谢谢。好，你这个410啊，拜拜，看看你。插在这边。他没有插座。我在那边。对对对。是吧？这样。烟火不是灯光哦。下午的景色。走吧。
这样子结束了，就这样结束了。这次的烟火好像没有那么有期待，那么可以期待。以后更来更没有。一切都是经费的问题，跟环保的问题。阿娥，再见，阿娥，抱歉了，小乖乖，但你把这里弄臭，会害我永远把不了公主。